大家好，我是英郎。前几天我们解锁了一把武器，今天我们就用这把武器来通关吧。这把武器看起来平平无奇，唯一的特点是在 50% 的击退，这让我感觉这把枪好像很鸡肋啊。比起其他的大多数枪，这把枪真的是太逊了，看起来好像没有任何长处。不过这把枪已经是我们最后解锁的武器了，已经没有新的武器了，就玩玩这一把吧，说不定武器已经全解锁了，今天还能打个隐藏结局。那选择个自步漩涡吧，十个回合增加一点火力还是有点用的，不过这火力来得有点慢啊，需要十个回合。十个回合说多不多，说少也不少，如果不快速解决敌人的话，很容易就被主教和王后他们给包围死。第二个天赋依旧没有，那只能选择护城河了。选择护城河，因为我们这把枪太弱了，作为弱者就选择护城河吧。护城河能帮我们拖延一下，毕竟十个回合太久了，有护城河在的话还是比较安全的。毕竟这把枪太拉了，给我都不玩。要不是它是最后解锁的一把武器，我绝对不会用。这里天赋依旧没有红色圣书，那就只能使用王室便携了。王室便携非常的好用，它可以在移动的时候射击，相当于帮我们多了一个回合，对我们脱离包围圈的时候有很大的帮助。这个能防止暴毙。第四个天赋依旧没有，只能选择间谍了。这个间谍它会在随机的一个方位生成一个问号，然后踩这个问号可以获得一些特殊效果，这些特殊效果是固定的，分别是直接对敌方国王造成3点伤害，或者直接补充完整弹药，不然就是给敌方全体棋子减少1点生命上限。还有一个最强的功能，直接让敌方的一张被动无效。反正这些选择都是能自主选择的，非常的有用。这里我们选择一个复活，毕竟我们要撑十个回合，十个回合太远了，选个复活保险一点，万一没有快速解决敌人，那火力来得太慢的话就记了。不过复活是被削弱过的，我记得以前的复活是没有任何副作用的，而更新之后这复活需要减少1点射程，所以说复活实在太强了。想当初我一抓抓三个复活，能复活三次，那真的太强了。再选择弹药，它可以增加弹药的生成数量，还有1点射程。当子弹打中的时候，我们做出其他行动的时候，它就会生成一个弹药。如果一次生成1枚的话，想要射击敌人就需要2个回合。
这里依旧没有红色圣书，选择个困军游斗吧，增加点火力。不过敌方也是阴间的，敌方会在护城河中间开出一条道路，就相当于把中间两个的护城河效果给弄没了。着实有点让人难受，要不是没有好的被动可以选，我绝对不会选这个。再选择枪管，增加一个装弹量。这样的话，我们一把霰弹枪就可以装三发了。说真的，装弹量多就是爽。我想起了当初的卢本伟莫德，那卢本伟莫德太快乐了。他的机制是一堆的弹药，然后还有复工法令，右键可以一键射出所有子弹，那可真的太快乐了，跟激光枪一样。这里依旧没有红色圣书，那隐藏结局没了，可恶啊！这隐藏结局太难了，想要打隐藏结局还真的看脸啊，太看脸了。我记得评论区有人说要增加主教，但如果主教出现在没有好的被动的情况下，我肯定不会选。这里就是间谍的强大了，我们直接去除一个卡牌效果，把敌方的王后给去除掉，这样的话他的被动铁娘子就没用了。敌方铁娘子的被动是王后无法被杀死，我们直接把王后去除掉，王后虽然无法杀死，但场上已经没有王后了，所以约等于被杀死了。这里没有办法了，只能选择火药了，增加一点火力。这个不怎么好用啊，对于目前我们的战斗力提升没有多大用处，而且敌方多了个被动，照骑士不阵亡，国王就无法被杀死。哎，我最讨厌这被动了，骑士虽然脆，但他们麻烦啊。说真的，红色圣珠啊还是碰到了几次，但无一例外都暴毙了，他可太强了。主教也横竖移动，而且斜方向攻击，那个太恐怖了，而且血量还那么多，主教还那么多。这里又是最终 boss 白王了，哎，可怜的白王，不知道还要死多少次啊。我们一直在击杀其他棋子，这显然对其他棋子很不公平，所以我们直接击杀白王吧，大意了，白王锁血了，我们得把他骑士给杀了。
怎么会有这么阴间的东西啊？这是选错被动的悔恨，有时候真的会被一个被动给坑到。就比如我王的手，有时候觉得是爽狙，但抓错了被动，敌方强化太恐怖了，直接就记了。这种情况已经出现了无数次了，特别是红石圣书还有神权统治，这两个要是选错被动，直接记了。再一次没能打隐藏结局，下次我肯定打隐藏结局了。那这次只能这样了。